不过他在做防疫计程车的时候，就自己主动就是说要去安排住院哦。那456是50多岁的菲律宾籍男性，他在去年11月就在菲律宾工作，7月20号自菲律宾返台。不过他7月13号在菲律宾就有出现这个咳嗽、倦怠的症状，也在当地就医。那入境时，因为有症状头痛，所以在机场采检，那后送集中检疫所。不过第一次的采检的结果都是阴性。不过他在做防疫计程车的时候，就自己主动就是说要去安排住院哦，所以他也没有回家，就直接到这个医院去住院。那经过医院再次采检，那今日确诊哦。那有关他的接触者的部分，已经掌握了这个32人，那21人是这个同班机的前后2排的乘客，那我们会列为居家隔离的对象。另外11人是同班机的机组员，那因为有适当防护，所以是自主健康管理。这个456刚刚有提到说他在防疫计程车上的时候，就是他主动提出说他想要去医院，他那个理由是什么呢？就他一直咳嗽啦，就是因为症状的关系，嘿。